多少爱的誓言。阿欣，你这样跟这个小弟弟在一起吗？他能把你娶回家吗？嫁给我吧，学姐。你们可别再演了，可别拿我开玩笑了，行吗？我愿意。是不相信，只能跟这个毛都没长干的混小子在一起。一开始就臭小子，毛都没长齐，我。现在你相信了吗？是你先跑去学姐的，你就不能体面点走吗？啊！抢别人剩下的，你就体面吗？我住手！别打了，来，起来。我就知道，还是你心疼我。我去！你用拳头打他脸，验伤能验出来。这样，都验不出来了。走。没想到在一起那么多年的人，也会有这么失态的一天。我们刚刚那样。他应该已经相信你是我男朋友了吧？所以，你刚才全都是做给马世贤看的。对不起，是不是吓到你了？你怎么能那么轻描淡写就过去了？你想说什么？你难道对我一点感觉都没有吗？我不知道。够了。你在我身边，错过多少爱的誓言，没有什么心有不甘，只要简简单单温暖平凡。如果你在我身边，所有的遗憾都随风飘散，每分每秒只要幸福陪伴。Thank you.